有一位陈女士家扫几啊个月，因为毋是特别严重，所以拢认为是感冒，无咧注意。到尾来做胸坎仔低剂量电脑断层，竟然发现一粒0.9公分的肺结节。伫遮要提醒民众，若有长期家扫，爱特别细腻，紧来做检查，早期发现，早期治疗。肺癌已经连续有9年排入10大癌症的第1名。这几年来，空气污染严重。如果民众长时间的家扫，医师建议应该到病院检查，因为早期的肺癌大多数是无症头，需要亲像低剂量电脑断层安尼的工具，才会当提供比传统 X 光片更较好的解析度体检。近年来，肺癌正式进入精准医疗，如晚期肺癌，根据肿瘤基因检测，甚至透过抽血采取微量肿瘤的 DNA。进行次世代基因定序，来筛选是否适合标靶药物或者免疫治疗的投予，大幅改善以往只有化学治疗不佳的效果。也在治疗动态中追踪抗药性并调整药物，为病人提供适切完整的治疗计划照顾。越小的肺癌病灶切片越困难，且胸腔镜手术与传统手术不同，无法依赖医师的手部触觉。以先进的定位方式，如同导航系统般，让外科医师快速得知病灶的位置。例如，术前电脑断层导引、复合手术室使用电脑断层或新颖的电磁支气管镜导航方式，经胸部穿刺给予病灶染色定位后，直接进行胸腔镜手术切除。配合尖端的超高 4K 画质与荧光内视镜系统，外科医师拿捏切除的范围、深度、精准度与时效性皆大幅的提升。肺癌的治疗，这几年来大多数是使用微创的手术，除了较少、搁较细的空喙甲痛痛，譬如体检出无到1公分毛玻璃状的第1期肺癌，甚至是零期的原位癌，更加拢会当互手术切除的范围缩小，减少患者肺部的损失。手术后恢复的速度嘛比较较紧。这个是很明确，这不是肺部。